不知道现在大家农历新年还是不是会接财神呢？可能对年轻一代这已经不再重要了吧。然而对我来说，其实这是一份值得保存的记忆，这也是一份值得传承的习俗。为什么我这么说呢？我还记得在我小时候，就是过年前的一两个星期妈妈就会带我们去附近的巴沙马拉去添购年货，因为以前那一些饼干等等的就会在巴沙马拉一包一包这样子开着，然后就让我们去试吃了，然后就告诉那个商家需要多少 gram， 他就会称了给我们带回家。然后呢，我们家里的习惯就是在这个除夕的时候，我们就会准备这一个招财六福糖果盘。那我今天就要告诉大家，这招财六福糖果盘其实是什么寓意。其实这个糖果盘它是这样子的，因为老人家就会相信说，哎，财神他是喜欢假滴滴。假滴滴是什么？假滴滴的就是那个福建话说吃甜甜，所以就是说，哎，如果你家里有拜一些糖果等等的，那财神就会到你家门这样子。所以基本上你说招财六福糖果盘里面有没有固定一定要什么呢？我倒觉得是没有啦，因为其实各种不同的籍贯他们会放入各种不同的这个甜品，比如说福建人的话一定是会放马劳，会放那个劳灰这样子咯，因为这个是福建人的这个习俗嘛。那么我们家的这一个招财六福糖果盘呢，其实它是包括了第一个当然是生人糖啊，生人糖它本身是寓意着人丁兴旺啊。OK， 所以生人糖其实是什么？它是花生啊，然后它裹着一层的那个糖啊。第二个呢，我们叫做春枣。春枣是什么？春枣寓意着天天都是好天。那么这第一个跟第二个呢，我能够说是传统的零食啦啊，所以通常不论任何的籍贯都会放到这两样食物进去。那接下来呢，我能够说就是跟着自己的籍贯跟喜好去放啊。我们在小时候因为不一定都每次买到一样的东西，所以我们有时候会换。OK， 今天我们给你的第三样是摇勺，就是那个鞭子饼，寓意和气。第四椰子饼啊，这个是比较读 Malaysia local style， 就是寓意着福寿安康。第五黑瓜子跟金钱巧克力，寓意着 all game 黑金啊。那么有了这一整盘的招财六福，财神就会来到你家门咯。可能你会问我啦，哎呀，仙家老板娘，你是不是太过迷信了呢？但是对我来说，这是一个记忆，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东西。因为我们以前小时候啊，在接了财神过后，我们就会把这一盘的这个糖果盘收进来，然后小朋友嘛，我们就会去吃东西，这样子跟爸爸妈妈一起去享用这一些甜点，然后那一种在一起的那个感觉是非常的窝心因为在新年的时候我们才能够吃到比较好的食物，然后可以吃到甜点，爸爸妈妈不会阻止我们吃甜点这样子，然后是一家人小康之家这样子聚在一起我觉得是非常的温馨哦。Oh money back my home, oh money back my home, oh money back my home, oh money back my home.